这雨说就落起来了。这盆子拿起来做啥子哦？不是我喊我拿进去装鱼的嘛。哦。耶，哥子，这摸到不？哎，不好摸得这个样子。哎呀，你摸到我手了，真是！哎呦，不好意思。小大米啊，盆盆你拿进来了。哎，你来的正好合适，刚刚捉到条。还不是往你看那个哥哥有个，快点。你看哪个找你的？你看，摸到没有？哎，跟他发起都拉面去。抓几个，这是？这面脚面也有个。压面给你看。好鱼了吧？都是。哎。哎呦！哎，摸到了的。嘿。喂。嗨，唐阿姨。咦。哎，又整哪个？耶，弄差不多了的。哦哟，够了，弄多2年，老子不得喊你来做喽。看牛这要的。这么点时间，差不多。你不要喷你！哎呦！来嘛，你看我。剩下的就交给你了哈。看你那捡好多个烂果。哟，待会我刚说到弄多远，悠，你看哇，来，咋就？来这是拿2条哦。大的，这2条大的啊。我想出来放点子。哎，太有条，快点打着哦。好。这棍节哈，在这当当头。举不起来呀。姐子们，哎，这个有大。你们这样安逸。好事。怎么？哎呀，今天我刚来到多吃2个。哎，要卖你看见鲍鱼喽。要是天天卖，吃就好才我吹出来就看来能不能够？我还吃过鱼尾本儿。看，这尾鱼后面再蘸。在屋面嘛。没有做入口。你喊了没？喊了一下子。我晓得，喊都不喊，那是那个标标的。挑嘴儿追进去吧。喊了。